Leaf Core 那个veggie capsule 嘛，so 我以前在开会啊，跟朋友讲起的时候，我们有面对一个问题，因为现在病人啊，他们越来越有知识了，他们会检查很清楚，不会拿到一个药的 capsule 就吞下去了，他要问哦，这个是什么动物的？因为目前上市场上都会作用动物的那个油。挨的猪油咯，牛的那个油脂肪啊，来做这些 capsule 的，然后原来哦有分别的哦，所以这个他们为什么早早不用这个 veggie capsule？因为那天就是我们开会，我讲，哎呀，你用 veggie capsule 就方解便决方便解决一个问题啊，不用省来省去了，因为有些药很重要给那个人，但是那个人因为那个动物的那个 capsule 哦，那个动物脂肪的 capsule 他不吃，就。没有达到那个效果嘛？哦，我们不是每一个都有代替的。然后那天我就知道 Lip Core 有这个 veggie capsule，然后我就开会的时候就提出来了。Why not 啊？我们就把要求了厂商全部做 veggie capsule 哦。他们的反应是哇，很贵的，那个成本会提高的。哦，这样的，这样我这样我就很感恩，原来 Be International 并不用心，然后那 R&D team 找这个 veggie capsule 给我们。这个 Leaf Core，不惜成本哦，也是为了最好给到我们。